大家好，我是采耳狗。今天的视频稍微有一点恶心呢，就是这个外耳道啊是非常非常的油，是属于油性的耳朵，就像一个红糖的加工厂一样。它这边外耳道还稍微好一点，另外一边稍微严重一些啊。它这个外耳道其实清理起来没有什么难度，它唯一的一个不好的地方就是，老是堵这个吸引器，这个管子啊老是堵住。当时我清理这个耳朵的时候，就是旁边放这个一小杯的酒精，然后嘬一下这个分泌物，然后再去吸一下这个酒精，把这个管子通一通，就好像吃一口饭，喝一口汤，不然这东西咽不下去啊，非常非常的黏，你看，完全处于这个拉丝的状态。之前有一个视频也是处理这个油性的耳朵，那个也是非常的油，但是我觉得这个比那个油多了，它这个稍微干一点，非常非常的粘稠。其实它耳朵里面还是比较的健康啊，你看它的鼓膜还有这个外耳道这个靠近里面的地方都是比较好的。这个吸引器的口径，我是放的最大的那个口径，太小的根本就处理不了。这边吸的差不多了，然后稍把边面上这个刮一刮就行了。其实还是比较干净的啊。你看，这是它的另外一只耳朵，这边耳朵就外耳道就完全的堵住了。你看，这一大坨东西完全卡在这个位置。有的人不太喜欢，哇，这一坨出来了，非常非常的有光泽。有的人不太喜欢看这种粘性的东西，比较喜欢看那种干片什么之类的。其实大家可以换一换口味嘛，什么样的耳朵都可以看一看。其实我们的视频主要是以清理这个外耳道的个叮咛为主，管它什么样的耳屎，大家都可以了解一下嘛。这一坨有点泛红哦。那这边的鼓膜也是非常的健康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外耳道里面。这个视频没有之前的视频那么清楚。大概是由于这个外耳道它是油性的耳朵，就比较潮湿，所以它这个清晰度不是很高。其实这个油性的耳朵其实也没有什么问题大家不要把它当成一个
妖魔鬼怪、不正常的耳朵来对待，其实也是正常耳朵的一种。这门口这个粘性的东西，用这个棉签啊，稍微的擦一擦。擦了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里面还是比较的干净的。好嘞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再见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